刚刚玩完之后，大家感觉你是喜欢下雨还是不喜欢下雨的？刚刚的话应该是很希望赶快向下一个及时雨。如果你已经玩到后面，应该已经知道这个结局，不管是老师也有可能会透露，不管是哪一个结局，最后都会下雨了。最后都会下雨这样。但是作为一个给人囡仔基隆小孩来讲，我们基隆基本上每天没到每天了，但就是很爱下雨，所以我其实对雨真是又爱又恨。从小到大，其实我们基隆很少经历过缺水的这件事情。你的桃园，你们家呢会缺水吗？我好像在我很小的时候有过一次，但之后就再也没有发生过。那你那时候缺水，你有很深刻的感觉吗？我有印象，我们那时候都要去那个就是集中的地方，然后去抬水回来。但我那时候太小了，所以抬水的也不是我，所以坦白说我已经没什么记忆了。这样 OK， 我小的时候，因为台湾那时候可能就是讲了，然后讲古时间，这时候就要上一些音效，噔噔噔噔噔噔噔，其实经历了好几次，但是因为随着台湾现在越来越多基础的建设的调整，其实台湾现在南水北送的情况，还有水库的淤泥的情况，减少的越来越好了。那这个其实也有反映到游戏里面，最后你们在第二回合还记得吗？你们有突然间拿到了5张吗？4张？这个4张这样的一个海报，其实里面你都可以深深的去咀嚼，就是台湾确实是一个非常多雨的副热带的国家，但是因为我们的地形，地理课有教，所以雨不容易流下来，对吗？所以常常就会冲到其他的地方去。所以水这个东西确实对我们来讲，就像是一个下雨你很烦嘛，早上还要穿雨鞋，然后带布鞋去换，然后要穿雨衣黏哒哒这样。可是没有水好像又真的是很痛苦啊。在那个时候设计的这5个角色里面，坦白讲，我就觉得就是又来了，又是一个要讨论就是议题的一个游戏，大概最后又是要我们节约用水或什么等等这。可是其实这5个角色我是蛮有感的，特别是那个野兔巨人，因为就是我们自己嘛，我们都知道缺水很痛苦，可是缺水之后我知道了什么经济损失，农作物种不出来，我才不在意嘞。然后那个工厂会损失很多，我才不在意。但是明天不能洗澡。我很在意。没错，不能冲马桶的生活吗？你能想象吗？一整天不能冲马桶，打开来就那个味道直接出来，这样。所以有那个老话就是什么谚语呢？有水方知无水之，不对，说错，无水方知有水之苦。好像2句都讲错。总之呢，这款游戏希望大家再重新去思考，就是我们怎么样同样的一个水能够再多用几次，然后或者是有不同的做法，然后让这样的价值能够更加的体现。这个也许大概是台湾未来，甚至我觉得全世界都是避无可避，必须要去思考的环节。没错。所以这款游戏玩完之后，后面呢还有很多蛮有意思的题目。然后还有可以跟老师们一起讨论的内容，所以如果等一下玩完老师还有时间，后面就交棒给老师这样。那如果你有更多时间要跟老师敲完，老师我们还要想要再知道水资源更多的事情的话，甚至可以做一些小实验之类的。我们这次的教案里面是有小实验的，甚至还可以投稿。这次我们的行动方案还有很多很有意思的计划。那后面的时间就交给你们，我们一起来改变世界吧。大家再见，拜拜。